的掉落熊。四号传出呢，他不幸在高速公路被车给撞死了。这只误闯校园的大黑熊，因为台湾留学生段安迪拍摄的掉落熊照片，因而爆红。没有想到呢，他在四号又因为出来觅食，误闯了这个高速公路，不幸遭到两辆车辆追撞致死。而警方呢，是从黑熊耳朵上的牌子辨认出它就是掉落熊的。而拍下掉落熊照片的台湾留学生段安迪也非常难过，在脸书上留言说：“我的熊不幸死掉了。”